Ting 哥，嗨，我要出考题了。好，暑假到了，学生们想要换手机，预算有限要怎么办？那你预算定多少钱？哪一点的？哪一点的？哪一点的？我要紧绷喽。好6000以下。6000以下是不是？好，我想到了，还是你觉得还要再紧绷5000以下，好，好不好？5000。那大家在分享之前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把小铃铛打开哦。那我们3、2、1，开始。哦，哎呦，我找到了5000块以下的手机 ，LG 的 Q60，开箱它一下。好，哎呦，它有萤幕擦拭布，然后手机本体，好，等一下再跟大家介绍。然后呢，这个是卡针，好，插头，LG 的插头，还有一条 Micro USB 的传输线。好，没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手机规格，好吧？我们来哦，这里6.26寸的大小，而且我发现到它其实蛮轻的哎，它的背后呢是3个镜头，有没有？这3镜头呢，分别是1600万画素的主镜头，然后200万画素的肖像镜头，还有500万画素的广角镜头。竟然5000块以下有3镜头，而且它下面这是什么？实体的指纹解锁，2.5D 曲面的玻璃，而且呢，旁边是一个金属的框架在这，噔噔噔噔噔噔，到我发现到金属双调，到我发现到金属双调，金属双调。然后上面呢，这里呢是一个水滴屏，在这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水滴屏在这？7别拜，然后它萤幕解析度呢是260 PPI， 是 HD Plus 的解析的萤幕。它的那个水滴屏前镜头呢是1300万画素。好，等一下呢，拍照这些部分我会有实拍照。好，我们等一下一起来看看。好，然后其实如果你喜欢听音乐的话，我觉得也不错。它是实体的耳机孔，你们看到内建搭载 DTS 的3D 环场音效，所以如果有在看演唱会的影片，你就会觉得哇，好像有演唱会的那种临场效果。你不要觉得5000块以下就没有什么，他们是通过美国军规的严格的 STD810的相容测试，这测试呢有6到8种，可以承受各种一些所谓的极端挑战啊。所以呢，你今天暑假上山下海也是很可以哦。好，那讲了这么多呢，我们当然要来运用一下它。它也内建了 Google 的 Assistant 哦。好，我们来把它叫出来看看，在这里。OK Google， 在呢，需要我帮什么吗？你知道台风要来了吗？抱歉，我不懂你的意思。等一下，是我老人不会讲话是 ？OK Google， Google 这不理我。真开心听到你呼唤我，需要我帮忙什么呢？那你讲个笑话给我听。洗耳恭听。讲个笑话给我听。各位是我表达能力不好吗？你好，有什么我可以效劳的吗？我想要听一个笑话。什么科系毕业最适合去日本料理店工作？美术系。它里面所有的 Google 服务相关的都有，你要 Google 的排程啊，你要看 YouTube 啊、音乐啊、云端助理啊、导航什么都有哈，因为它就是安卓的系统 ，OK？ 好，而且它里面啊内建一个呢，我觉得很棒的是，它有叫 YouTube Live， 我现在开启了拍照的画面模式，这里选下去以后呢，它就有出现一个叫 YouTube Live， 你看我点了它以后哦，它叫你登录账号。你就可以做直播嘞，有点类似像快捷键的功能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拍照有哪一些哦。哎呦，它有肖像模式，它有 AI 相机，然后广角的部分呢有超广角拍照在右上角这里。好，然后它的模式里面还有也有专门拍美食的，还有一个叫闪烁跳格剪接。你今天可能我点进来，我直接这样看比较快。我现在点进来了，对不对？相片每3秒拍摄一次，然后呢会储存为 GIF 档案。好吧，那我们来试试看。好，第2张，第3张，第4张。哎呦，好嘞，有没有看到？
就是这样，是不是还蛮有趣的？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主镜头的部分呢，哈，我跟大家讲，它一样有刚刚说的那个闪烁跳格剪接。除此之外呢，也有人物美颜呢。我等下把照片都 key 上来，把我实测的一些照片，我们等下看一看，感觉如何 ？OK。好，看完刚刚的介绍啊，如果你真的有预算考量啊，或者是要买给长辈的话，这一只手机是有不错的。或者像我这种学生，对不对？学生不是你吧？是你管的那些实习生吧？而且它现在好像是有搭配一些方案，然后学生去购买的话会很便宜。哦，对，好像是月缴688，30个月，然后专案价990块，很划算，真的蛮划算的哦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我们这次的开箱，有任何问题的话在下面留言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这一支是用 Q60拍的哦。Q60拍的。嗯